哎，街坊邻居们，看见没？我二姐夫又喝多了。最近呢，他经常跟我二姐吵架，一吵完架他就喝大酒。昨天呢，我二姐把他的体检报告拿回来了，医生都说了，他要再这么喝大酒啊，他的身体就完了。这不，我想了个办法。刚才啊，我偷偷给他化了个老年妆，等会儿他一睁眼呢，就让他一下子来到30年后。为了他的身体好啊，我们全家都出动了。下面就有请我30年后的大姐大姐夫闪亮登场。温馨又从容。街坊邻居们大家好啊，我是30年后的赵刚子，大家还认得出我吧？我呀是30年后的大米粒儿，不认识我了吧？朋友们，人生如水，生命如歌呀。行了行了，别演了，什么也太过了，你瞅我大姐那样。不是，我觉得哎，我说大米啊，你这是不是有点弄大发了？你这弄得跟我姥姥似的，你这。怎么？你稍微起来一点。哦，这样。你七十了，你也不能这样。你这行了行了，哎，顺便妆化好了。化好，你看看。我看看。哎呦我的妈！行，这可以啊，画的有点像栾平，我跟你讲。哎，我跟你说，哎，咱画成这样，咱俩弄成这样了，他一醒了不会吓死吧？啊，把他吓着才好呢。他以后啊就再也不敢喝大酒了，这样他身体不就好了吗？对对对，不对啊，小美玲，你为啥不化妆啊？对呀，啊，我不用化，因为我相信30年后我还长这样啊。干啥玩意儿？我大姐呢？你怎么能这样？30年后怎么不能这样？你讨厌！我跟你讲，小敏，你就这么闹，一会儿就动你这坏事儿。我们都化成这样了，你还那样？他一醒了，他不就穿帮了吗？穿什么帮啊？等会儿我就不承认我是小米粒儿，我就说我是小米粒儿的女儿小米面儿。我这大姐夫说你，你太不像话了。你有这招，你为什么不跟我俩说呢？你看把我俩弄成啥样了都，化妆化的我手都酸了。你看我这痣点的，好家伙了，那早知道这样我也不用化了，我就说我是赵刚子儿子不就完了吗？哎，那你叫啥呀？我叫啥呢？我叫赵钢炮。那要是这样，我也不用化妆了。那你演谁呀？我就说我是我女儿妞妞。那不行，不可能，妞妞不可能长你那么粗。行了，别闹了，准备好了。哎呦，老姐呀，这怎么呢？哎呀，哎呦妈呀，我得找酒喝，我得往回勾勾。哎呀，哎，顺风啊。哎哎，哎呦，你谁呀？顺风啊，我是你大姐夫赵刚子。你这赵刚子？啰嗦啥？赵刚子，这个祖宗是谁？这是我是大米粒儿啊，你不认识我了？你大姐。不是我有点晕，我是怎么的？哎呦，我这有点晕。不是你俩咋化妆了？这是咋的？啊？什么化妆啊？老了，这老成这样了呢？来来来，顺风，过来过来。哎呦，我带你看看今天是什么日子？什么日子呀？来看看，什么日子也不用化，看看，2048，这什么情况？顺风啊，这是30年以后啊。30年以后，30年前呐，你是天天喝大酒啊，喝完了你就往这儿一躺啊，结果有一天你喝的太多了，你就醒不了了呀，一躺就是30年呐。我喝大酒喝醉了。你不是喝醉了，你是喝蒙过去了，蒙了30年。拉倒吧你，我肯定喝醉了没醒呢，我再睡会儿吧。不行，顺风，慧人，你站起来。啊！你不能再睡了。这怎么的？怎么的？你再睡30年，你还有可能醒。俺俩挺到30年以后，有困难。别逗了，大姐夫干啥玩意儿？小米粒，你干啥？他们这干啥呢？你跟谁叫小米粒呢？
对，他不是小米粒儿。那他谁呀、啊？他那个是小米粒儿，跟那个田笨笨生的女儿叫小米面儿。对，叫小米面。二姨夫。哎呀，小米面儿。嗯。哦，小米粒儿到底是跟田笨笨结婚了啊？对，有情人终成眷属啊！嗯、哎呀，跟你妈长得是一模一样啊！你妈呢？我妈跟王小倩喝酒去了。不是，什么乱七八糟？小米粒跟田笨笨结婚了，跟王小倩喝酒去了、啊。这仨人的恩怨情仇是没完没了啊！那你们都老成这样了，我三十年后我也得七十多了吧？你自己看一看，来，给你姨父，我拿照照。我咋老成这样了呢？这还掉色儿呢？那啥，你睡了三十年，这我们不得给你洗洗脸呐？你这怎么是掉色儿呢？你这是掉的老皮。对，你这是一层老皮啊。对，那我要是睡了三十年，我刚才一起来我就能跑啊。就这事儿啊，给我老公累坏了，他每天第一件事就给你捏腿呀，是就怕你醒了站不起来呀。是，我跟你说，我现在我这老厉害了。谢谢大姐夫。没事，应该的。我儿子呢？啊，我儿子，哎呀，儿子，顺风，别动。哎、怎么的？顺风啊？哎，这不是你儿子，是谁呀、啊？这是你儿子的儿子。我孙子，你当爷爷了。哦，这是我孙子。对，他叫什么名啊？他叫钱没了，小名叫乐乐。钱都没了还乐什么乐呀？谁给他起的名啊？你儿媳妇起的。我儿子娶了个没心眼的媳妇啊。哎呀，这什么乱七八糟。顺风啊，我跟你说啊，这是你儿媳妇啊，比你儿子强多了。怎么呢？你说你睡这三十年，你也没教育过孩子是不？这你儿子要能娶上媳妇，万幸啊，万幸啊！啊，就算我对不起我儿子。哎，二米粒呢？我媳妇呢？二米。二米粒呢？二米粒，看来二米粒没听过我呀。我爸我妈呢？岳父岳母呢？哎呀，你别哭，你不能逮谁哭谁，爸妈还活着呢，还在呢。废话，老爷子比你身体还硬朗。哎呦我的妈！有请。对，那爸妈，那顺风醒了，爸妈。哎呀，我的妈呀！哎呀，妈呀！顺风哎，哎，你醒了？我醒了。醒得好，醒得好啊，哎、孩子。顺风啊，爸，我羡慕你啊！啊，你这一觉能悠三十年啊，比你爹叫大。爸呀，哎，哎呀，你看你这头发都白了。我都104了，我头发能不白啊？我印象当中，你年轻的时候连黑头发都没有，你拿啥白的呢？这就是我102那年啊，就这茬啊，长出来就一麻白的。不是茬长啊，头发。顺风啊，哎爸，你有什么遗憾没有啊，爸呀？我没有遗憾啊，你醒了我高兴。哦哦，当老人的。最幸福的事儿，你知道是什么吗？你说，爸，我听着。就是能亲眼看到自己的子女能变成老人。妈，谢谢、哎，谢谢爸啊，三十多年来照顾我呀，孩子，谢谢。哎，看看咱们家，是啊，你瞅瞅这，哎呀，你看看啊。
这家里啥也没变呢，你不知道 啊就是多了个挂历。那二米粒啊，嘱咐又嘱咐的不让变，怕你醒过来不适应，所以让我们全家人呢、保护这环境啊。谢谢志峰啊。哎，大姐就是让你三十年醒了以后有一个念想。是，来来来来来，志峰你看啊，这三十年呐，太感动了，你就躺在这儿啊。我们除了伺候你以外啊，就是伺候这些个家具啊、家电。我可以骄傲地说，这些家具家电都非常好。我看看电视。一回轮从电箱来下，绕着禁区转了一圈，哎呀，很找到了悄悄辽宁篮球。哎呀，这比赛太好。不对呀，这是三十年以后了，这辽宁篮球队这几个小子怎么还这么能穿呢？是这样，志峰，这是经典重播。哦，这是重播三十年前的经典的比赛。哦，经典经典经典应该重播。我跟你说啊，那都重播经典呢。现在重点的重播的就是欢乐范米粒啊。没错，欢乐范米粒那是经典的节目啊，每周一晚上9:20。哎，周日还重播呢，收视率还是全国前五。那气人不气人？好节目啊，赵副经理。哎呀，赵副经理啊，我问你，你来。这不是于小脸吗？那个呀，这位是谁呀？这位是阿姨夫。阿姨夫好。不是于小脸，你咋的了？这是？哎呀，我不是于小脸啊。你谁？我是于小脸的儿子于小眼啊。于小脸的儿子于小眼儿？对对对。妈呀！你爸的遗传基因好强大呀。这家伙长得一模一样啊。你刚才叫他啥？赵副经理。赵刚子，你干了一辈子物业还是副经理啊？就是那个啊，你都70了也不退休？你不懂啊，爸，这三十年啊，医学飞速发展，人均寿命100岁了。哎呀，90才退休。王小倩儿，那小子今年都55、56了啊，还参加军训呢。哎呦，孩子，你领定醒过来呀？不知道现在这形势，慢慢就适应了啊。谢谢妈。哎呀，全家人为我做的太多了，谢谢了，谢谢了。不用不用。哎呀，真是。小美丽儿。啊，对不起，我走错门了。站住！你给我站住！咋的了？你们别说话啊！王小倩。对呀。你管她叫小米粒儿。对呀。还骗我呢？哎，还在这儿骗我呢。师傅，等会儿，让我看看啊，干啥呢？演戏呢？带我一个呗。你别说话，你别说话。师傅，我跟你讲，你这一睡了三十年，很多事情你都不知道了。这个孩子精神不是很正常。你别说话，你不是王小倩儿，他是王小倩的儿子，叫王小店儿。对，王小店儿，王小店儿，这是小米粒儿的女儿，叫小米面儿。对，是小米粒儿跟田笨笨生的孩子。对，明白不？哎呦，他跟田笨笨的女儿不好使啊，绝对不好使，要结婚也得跟我结。你能不能不臭美啊？三十年后我都不会跟你结婚的。小美丽，你真行啊，演戏都不和我结婚。哎呦，哎呀，我说命运哪。这句我可太熟了，这句都5G了，啊，还骗我呢？他就是王小倩，除了王小倩，别人不会。二姨夫了，还在这演啥演呢？还小眼儿，把眼睛睁开。那个顺风，那个这爸已经漏了。啥玩意儿，大姐夫呀？漏，对，王爷，你都精神不正常。大姐夫，你是干啥呀？全家人呢？不是啊，这不是当着街坊邻居给我出我丑呢吗？这不是？你别说话了。好家伙，这成本挺高啊，这场戏啊。是吧？
你听大姐夫跟你说，咋回事啊？是这样的啊，你最近连续喝大酒，喝完大酒以后啊，你就跟二米吵架。嗯，医生可看了你那个体检报告了。大姐，我不是吓唬你，医生说你要再这么喝下去的话，你身体就完了。对呀。所以呀、大家就想了这么个招，帮助你把这酒戒了，明白没？王小庆，这个就你来了，你把这事弄，我眼睛都眨出血来了，你还不能没事？都你别说了，行了，说你精神不正常，你就硬了，不就完了吗？在那坑嘎啦的，我跟你说，二米还没出场呢，结果这事儿就漏了。我知道你们是为我好，干啥玩意儿？这是，大姐，你是咱家最老实的人。你也在这儿合着伙骗我，我这不是夫唱夫随吗？你咋不跟我挤挤眼呢？那个小美玲说我要演好了，她给我买俩鸡爪子，就知道吃。哎呀，二姑爷啊，妈呀，千万别生气啊！大伙儿都是为了你好啊！我知道。你等着，你等着，二美玲，快出来吧，顺风行了。哎，我老头行了。我的天哪！哎呀，顺风啊，你醒了。那都说一睡千年，你这睡了三十年就醒了。二姑娘，别演了，顺风啥都知道了。这家伙还想让我睡一千年呢，你啊？漏了啊？漏了。没事，妈，您先回去坐。我今儿就把它演完吧。好，顺风啊！我错了。我年轻的时候啊，就不该跟你吵架。我要是不吵架呀，你就不能出去喝大酒。你要不出去喝大酒呢，这身体啊也就不能喝坏了，也就不能虚度这三十年了。三十年，错过了咱俩多好的年华，错过了儿子成长。不过现在好了，你醒了，醒了就好。以后咱俩呀，就快快乐乐、高高兴兴的，再活个三十年，行不？媳妇儿啊，如果三十年以后咱们两口子真的能够手拉手的站在这儿，如果三十年以后咱们全家人能像今天这样高高兴兴、健健康康、快快乐乐的生活在一起，我是多么大的福分呐！媳妇儿，演了啊，我知道了，我再也不喝大酒了，再也不惹你生气，再也不和你吵架了。谢谢大家，谢谢爱我的人。有爱才能天荒地老，有爱才能永远的幸福，有爱才能天天的快乐。我们家最大的幸福就是能这么和谐，这么相爱。我们家最大的幸福就是可以一起慢慢变老。对。哎呀，就这么说吧，你们家太厉害了，你们家呀。这样，今天这么好的日子哈，全家人都在，来，我给你们拍张照，怎么样？来，都坐好。来，我给你们合个影，留个念呢。反响咱家的口号：欢乐范米粒儿，新时代，合家欢。